今天要做一个开箱的行动。那这个呢是在我一个日本的一个百货公司买的。然后你知道日本他们很注重包装，所以当你购买一个小东西时呢，他们就会把它包得很精致，来贴上一个这个贴纸给你看看。那我们来看看里面是什么东西吧。짜잔，它就是这一个日本人很喜欢的小手帕。那它就是这个牌子，三丽鸥，还有这个我不知道华文叫什么，这个应该叫 Anna Sui 吧，它就是有卖一些香水啊、化妆水的那个品牌。那他们就一起合作了，做了一个这个小毛巾、小手帕。那我看看这个可以贴掉吗？才可以看到整个图案。OK。好的，那整个图案就是这个样子，哦，很漂亮。那后面倒是没有什么，后面只是它的一个紫色，然后还有一样就是 Anna Sui 的这个品牌。那给你近距离看一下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它本身呢有两个颜色，好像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一个应该是蓝色吧，然后一个应该是紫色吧。那我就选了这个紫色的。这个其实是一个小毛巾来的，那大概就是很像大人还可以洗脸吧，就是很像小孩、大人都可以使用的。他们都很喜欢买毛巾啊、手帕啊这些。那这个其实也没有很贵，在日本买的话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个是大概新币，大概换成新币是大概7块2毛吧，7块2毛，所以大致上是其实一个很便宜的价钱。好啦，如果下次你们去日本的话呢，你们可以去这一个百货，给你们再看一下这个百货。然后呢，你们就可以去找看还有没有这个三丽鸥的手帕咯。好的，谢谢你，下回再见。